1/2 Q 剧场致力于改编还有还原经典，让昆曲的美在现代剧场中呈现。最新作品《半世英雄李陵》，编剧跟导演重新编写剧本，加入新的角色，透过更丰富的叙事观点，带领观众穿越时空，回到汉朝，了解一代名将李陵被俘受降之后的复杂情感。那是朝中有人张冠李戴，你若不会传于练兵火炬，你若不想，又何至于此？你若以身殉国，必获表彰，吾荣亲贵，千夫同光。半世英雄李陵描述这位汉朝名将在沙场战败后成为战俘的故事。1/2 Q 剧场带领观众重回古战场，了解这位名将一念之间的心境转换。就觉得那个历史的战场，最后这样的人他为什么没有自尽身亡，而是投降了匈奴呢？然后这个历史的谜团，或者是说他在那个战争那个瞬间的一念之转。他最后是怎么决定他人生那个最大的转折的时候，就成为我们做《半世英雄李陵》这出戏一个想象的起点，想把一个历史人物他很深的情感，或者是一个历史的想象，然后让现在的人可能有点闻之，有点感动。勾引惨川，那配得英雄二日子，英雄也好，败将也罢，虽然去世，今后只做奴婢驸马，便了。不同于2008年首演的版本，编导加入了匈奴公主的主观角度。也另外设计出伴随李陵家族三世的剑魂角色，希望透过更多元的叙事观点，一探李陵的内心世界。李陵报效沙场，为汉帝尽忠，也是到此为止。剧中运用了昆曲的经典折子《望乡》，借着对汉朝尽忠而留名青史的苏武这个角色来比对李陵的遭遇。他就觉得苏武是忠臣，臣子的臣，就是他臣服的是一个国家，或者是一个权力，或者是一个汉朝。可是他觉得李陵是一个壮士，他尽忠或他忠于的对象是他心中所爱的人，可能是他的家人，或者可能是他的土地，或者是他父祖三代的一个感情。所以当或许他在最后决定要不要自杀的那个时刻，他其实或许心中是有疑惑的。1/2 Q 剧场在昆曲的吟唱间，让观众陪李陵一起走过那段投降后不知家国何在的复杂情感。